诶，接下来看一下啊、哦，他说他是一个全方位的，这个手冲也可以，意式也可以。哦，似曾相似的感觉，有个吹球。欸、他们西行包其实做的蛮有诚意的，好，然后一根刷刷，长这样，欸，这就跟 K Pro 一样啊，总统这次改磁吸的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磁吸式哦，磁吸式会好吗？这样，拿到新磨机。先拿一点豆子来给它过一下，啊，我们用个找个浅焙好了。今天喝个什么粉红意记，哇，好像有点厉害哦。粉红意记是哪里的？瓜地马拉。哎，瓜地马拉产区小故事有讲过吗？哦，有哦，有讲过。新东方产区。然后这手冲刻度应该用多少呢？我们是用八到九，那我要用八点五。那我们就是转八点五，八点五，摸摸看，哦，八点五有点粗，那我们要调到八，我再摸一点点试试看啊。嗯，我觉得这个研磨度比较接近了，而且它细粉很少哎，你看，它不是有肋骨吗？我通常都倒到肋骨下面一点点，那就约莫是三十克了。嗯，来冲冲看，喝喝看啊，好不好喝？是决定要不要买的关键啊！刚刚我们倒出来看那样，它的那个细粉量没有很多的话，应该是风味蛮干净，但是会不会反而风味不足哈？这个要思考一下。好，也就是你不要说哎，磨豆机都不要有细粉也不对啊，都是细粉也不对，重点是有没有平均啊？哦，就是它那粒径分析应该是中间。哎，平稳一点，粗的不要太多，过细的也不要太多，它才会表现好吧。拆下来就是磁吸的话，蛮容易的。哦，哎，好。我们待会冲完看看它粉上面会不会有什么泥状物，好不好？如果有泥状物，就代表说它的那个细粉量真的太多。如果有一些有带一些细粉量的话，它风味表现会更展开。你看它细粉量真的也不多了，重点是喝起来有没有好喝，有好喝才买啦，不好喝不买。蛮干净的哦，哎，我只能说它这个手冲的味道表现是我喜欢的。再来一个浓缩，好不好？浓缩的话刻度是多少呢？三吧，七分。二三，不知道他磨意式会不会很吃力。今天的这个浓缩咖啡，我们用 Aron 好了，很久没拿出来用啊。哦，很轻松啊。蛮细的哦，我们倒出来看看好不好？很细的，蛮细的，蛮省力的，真的，不是我力量特别大，不信叫小军来试试看好不好？来，小军试试看，意式哦，磨意式的哦，比较细哦，然后我来预热一下这个，先倒热水进去。如何？有没有？很顺哦。
会很重吗？哦，哎，可是它造型比较 man 啊，女孩子用的感觉，对。耶！哦，那我就省事了。哎，很快，粉倒出来看看。然后你知道吗 ？Aron 的粉杯跟 Nightrider 是一样的 size， 二次分水王可以用吗？上粉碗，哎 ，Aron 你们应该都还记得吧？往上转，其实它就已经开始预浸了。我来喝，再喝一下手冲凉一点味道，好不好？蛮干净的，那不知道它浓缩会不会一样那么干净？好，往下走。哦，蛮顺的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我要拿起来了。枕头我要用杯子接了，效果不错，但喝起来好不好呢？好喝才买哈，不好喝就算了。哦，好，我懂了。它做意式的话，我觉得味道上，算蛮干净的哦。然后层次也蛮好的。待会我们提一下，如果它跟其他支做对比好了。我觉得可以再细一点，如果追求味道更极致一点，可以再细一点。但我觉得已经可以了。哎，这个我觉得要用，蛮好的，这边都干净的。这个跟 Nightrider 是一样尺寸的啊。反正你现在买的话，它就是都有塑胶圈嘛，那你就是不要用就好。啊，哪天买 Nightrider 也可以换上用。这是53.4的。哎，如果拿下有血有渣渣，会不会被笑？干净的。手冲也做了，浓缩也做了嘛，我们来跟几支比较有名的磨豆机做个比较好了，好不好？这一台叫 K Max 嘛，对不对？第一支跟 K Pro 比较好了啊，那其实刀盘一样，它上面盖子这次用的比较雾面，再插在粉碗，磁吸式的，比 K Pro 贵一点点哦，贵多少你知道吗？200块。那磁吸好不好用呢？我们知道粉碗有磁吸式的，主要是 Kino 嘛，哈 ，Kino 有11颗，然后它有12颗。Kino 的磁吸吸铁是坐在靠内缘 ，K-Max 是坐在外面，各有利弊啊，哈。Kino 坐在里面的话呢，它固定比较牢靠。那坐在外面好处是什么呢？因为这边有个凸起来的嘛，它磁铁坐在外面，这边比较不会沾到粉的话，它的吸力会比较稳一点，哈。哦，你就不会说有粉在那边干扰它的吸力。对，它跟 K Pro 其实刀盘设计是一样的，难怪味道喝起来有一种熟悉的感觉。可是 K Pro 停产的，所以接下来接手就是这个 K Max。然后呢，跟谁比较？跟740比较。740的手冲比较干净一点 ，K Max 手冲比较肮脏一点吗？不是哦 ，K Max 手冲是比较细节多一些。因为我觉得它的细粉量是稀释性比较少一点，然后 K-Max 细粉量有一些些，但是不多。效率呢？我觉得 K-Max 的效率比稀释性好非常的多，可能刀盘设计的关系吧，哈。稀释性的豆子会在刀盘那边往上往下跳，你会觉得没完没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它这个刀盘好像是咬得很实在啊。再来找一支跟谁比呢？跟 Kino 比好了。Kino 我们以 Classic 为主，刚刚磁吸粉碗的部分讲过了嘛，哈，就不重复了。味道的话呢，Kino Classic 如果拿来做手冲，会觉得味道比较厚重了一点，太厚重了一点。哦，也许有些人喜欢了哈，但对我来说，我觉得它是比 K Max 厚重一些。那浓缩的表现呢 ？K
Kino 是没有话讲。Kino 我觉得浓缩的表现是七四零啊 ，ZMAX 啊，这跟假设跟这两台比的话 ，Kino 的浓缩表现我觉得是最优秀的。那效率呢？不相上下哦。但是因为 Kino Classic 比较重，不一样的感觉啊，一个是很轻快的，然后 Kino Classic 是很沉稳的，一路带过去这样。Lido OG 我们也是常用的嘛，那我们最近做神力握把，对不对？我们先讲口味好了哈。当然 OG 也可以拿来做手冲了哈，但是就是他会觉得细粉量比较多，味道比较积极的，因为毕竟它还是以意式为倾向的一支。OG 做浓缩的味道会比 Kino 清爽一点，然后比 K-Mix 厚重一些，你就可以想说Kino Classic 你就感觉很浓郁的，然后呢 OG 呢它是厚度很好， K-Mix 呢算是蛮平衡的，然后 C40 算是你如果喜欢味道很干净清爽，那你要用 C40。然后呢，还要跟哪支比呢？就等我们下一届的这个手模大乱斗再来比好了啦，好不好？不然那么多比不完的。好啦，综合评分起来，这个外观见仁见智，对不对？我个人给8.5分了啊。效率，效率我觉得很棒哦，效率我给9分。那味道表现呢？味道表现其实它是一支比较综合性的，那我喜欢它手冲味道。啊，浓缩味道呢不是差，但是我有更好的选择。那所以味道方面呢，我一样我给8.5分了哈，所以总平均大概8.8分了哈。其实呢，我觉得为什么 K Pro 之后会出现 K Max 呢？在很多设计都没有改动的情况下，只改了分腕，加200块，对不对哈？我觉得这个已经是我认识 Easy Presso 这么久以来，算是一支相当成熟的产品了。好，今天看到这边啊，这个如果要跟其他模拟机比对呢，我们到这个手模大乱斗第三届直播的时候，我们再来讨论好了。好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下面留言好吗？下次见，拜拜。